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由三十刻度工作室制作，我是林雨，夜市何家荣，363集。万小川转头一看，见老人真的站了起来，还迈步走了，身子忍不住打了个激灵，他心猛地一坠，脑子一片的空白。完了，千纸堂总店没了。太好了，爸，太好了。年轻男子看到自己的老父亲走起来和常人无异，激动的眼眶满含泪水，接着扑通一声跪倒在林雨跟前，颤声说道：先生，谢谢您，谢谢您啊。哎，别，快请起，快请起。林雨赶紧扶起他。这只是暂时气消而已，如果要痊愈的话，还需要再扎上几次针呢。哎呦，厉害厉害，这才十几分钟的时间就能让瘫子下地走路，真是厉害啊。哇，年纪轻轻就有如此医术，真是英雄出少年啊。万身医术要吃两个月的药，人家几针下去就好了，你们说他是不是比万神医还厉害啊？不错，你这话有道理，刚才万神医给我开的方子也被这小伙子给说中了呢。一众病人顿时纷纷议论起来，一旁的万世灵脸色无比的阴沉，虽然故作镇定地站在原地，但是身子已经微微地打起了摆子，随后一仰头往后栽去。爷爷，爷爷！万小川惊呼一声，一个箭步窜过去揽住了万世灵的后背，这才没让万世灵摔倒在地上。你这个混蛋，我爷爷要是有个三长两短，我杀了你。万小川一边替爷爷顺着背，一边怒声冲着林雨咆哮着。万老，林雨赶紧跨步过来，抓起了万世灵的手，想要替他诊脉，但是万世灵一把把他手推开。万老，我们刚才的赌注作废，您老别气坏了身子。林雨在心里轻轻地叹口气，看来把钱财名利看得太重也不是什么好事。走，走，走！万世灵低声冲万小川说道。走？万小川皱着眉头问。去哪儿啊，爷爷？回家。这家医馆是人家的了。万老，我是真心的，刚才的赌注……一间医馆罢了，我们万家还输得起？万小川冷冷地打断了林雨，接着背起了爷爷，叫着几个医师走了。临走前告诉林雨别急，过几天他就和他去办房产过户。小伙子，你虽然赢了一家医馆，但是啊，并不一定是什么好事呀。万家可是京城的大户啊，以后指不定会找你麻烦。得肺风的中年男子小心地和林雨提醒一句，他是本地人，自然知道万家在京城的地位。怕什么？我们又不是抢来夺来的，是他自己非要跟我们打赌输给我们的。那大家也都看到了，对不对？沈玉轩冲众人回答。对。众人立马点点头，沈玉轩说的对。确实是万世灵先揪着林雨不放，就算是把医馆输了，也是他咎由自取呀。可是那我们看病怎么办啊？对呀，我们可是大老远跑过来看病的呀。万老走了，这不是让我们白跑一趟吗？千纸堂里的病人顿时纷纷出声。这还不简单，那走了个万神医，还有个何神医呢？沈玉轩抬头说道。我跟大家隆重介绍一下啊，这是青海市回生堂的何家荣神医，我们青海的一宝。作为凤元祥的少东家，沈玉轩的头脑自然也不简单，知道这是林雨打出名气的好机会，所以特地捧了他一把。神医谈不上，但是大病小病疑难杂症都会看一些，大家如果信得过我，那我今天就坐在这里继续给大家义诊。林雨笑着和大家说。今天也算我第一天开张，
作为回馈，今天我们医馆的药材全部五折，当然是市场正常价格的五折。众人一听，顿时群情激昂，兴奋地大喊大叫起来。相比较千植堂的价格，这个价格可是便宜大发了。大家排队，一个一个来。沈玉轩赶紧安抚着众人，让他们排队。林宇呢，往桌儿跟前一坐，开始诊起脉了。他感觉像做梦一样，一分钱没出，竟然毫不费力地拥有了这么大一家医馆，而且还是踩在了千植堂的名头之上，立起了回生堂的第一块金字招牌。万小川果然没有食言，过了几天便主动来找林宇办了过户手续，临走前还不忘警告林宇一句：祝你生意兴隆，希望你这个医馆能够一直开下去。林宇压根没放在心上，偌大的一个何家他都敢与之抗衡，更不用说区区的一个万家。林宇接管了医馆之后重新整顿了，给厉振生打了电话，让他一起跟过来照料自己的医馆，至于青海那边便全权交给了孙芊芊，以他现在的能力接手医馆已经绰绰有余了。没有两日，厉振生便赶到了京城，至于佳佳他并没带过来，还是让他留在了青海和林宇的母亲一起生活。金热，你可真厉害，这才几天啊就挣下了这么大个医馆。厉振生看着已经挂上回生堂招牌的医馆兴奋不已，这可比青海那小医馆大多了。青海那边的药材商打过招呼了吗？林宇笑着问。啊，我数过了，他们在京城也有合作伙伴，会直接给我们供应药材。厉振生点点头。林宇长出口气，药材供应稳定，一切就都打点好了。下一步就是让回生堂的名字响彻整个京城了。林宇这边搞得风生水起，但是江岩那边却是十分的不顺利。因为那天晚上的事儿，刘琴是一直耿耿于怀，逮着机会就给江岩穿小鞋儿。这天中午小组开会，因为江岩吃饭晚回来了两分钟，刘琴劈头盖脸就是一通的骂，饶是江岩这种自强的女人也被骂得眼眶通红。记住了，在我手下做事可不像在你们以前的医院里那么随便，滚回去坐下吧。刘琴冷冷地扫了江岩一眼，推了把眼镜，接着继续给组员们开会。这个时候门外突然传来了一阵敲门声，接着史副院长探进了半个身子，笑着说道：哈哈哈，刘主任没打扰你吧？哎呀，没有没有没有。刘琴赶紧献媚地笑着急冲冲地走了过来，冲史副院长笑着说道：院长，您有什么吩咐？出来说。史副院长叫着他到了门外，笑呵呵地说道：哈哈哈，刘主任恭喜你啊，我跟院长提的建议啊已经通过了，你现在啊已经是精英人才培养计划中的一员了。啊，真的？刘琴兴奋地尖叫一声，接着意识到自己的失态，急忙一把捂住嘴，还是满脸的兴奋，没想到这么快他的名额就下来了。他赶紧冲史副院长鞠了个躬，感激地说道：哎呀，哎呀，史院长多谢您的大力栽培呀。哈哈哈哈，哪里哪里，是你自己的能力过硬。史副院长呢笑呵呵地说道：不瞒你说，起初毛院长啊也不同意，但是我把你写的关于治疗腰椎滑脱和腰底椎隐裂的那篇心得给他看了，他请教了一下京城疗养院有名的中医国手后啊，立马就批准了，连疗养院的大国手都肯定了你这篇治疗方案，可见你的能力啊有多出众了。再见。